和我来到了生活进修班的单元了哦。每介绍到生活进修班的单元呢，很多的观众朋友都觉得哇，原来在社大有这么多样种类的课程。我们今天生活进修班要来介绍的是信义社大的快乐小木工班。在这个木工班里头，我们到底可以学习到什么呢？来欢迎黄俊修老师还有2位同学来跟我们挥挥手哈。老师，请问一下这个快乐小木工班里头哦，因为我们听到木工都觉得他好专业，他好像很需要一个这个学习很久啊才能够自己做一个作品。那在你们这个班级里头，你们大概的课程会怎么样规划？我们的规划是依照同学的需求啊，我们没有特定的一个规划的一个动向，对，看同学需要什么，我们就来做什么。所以你们班上大部分是男同学多还是女同学多？女同学居多啊。还蛮特别的哦。对啊，所以来的现场的2位也是。好，我们今天2位是林同学跟张同学，请教一下林同学为什么会来上这个班？因为我是退休了，已经退休很久了，那就是看到外面有很多作品，就觉得这种东西好像自己可以做嘛，然后那正好看到有木工班，所以我就赶快来报名了。哦，然后就一玩就没完没了了。大概几年上了几年的课？大概要进入第3年、第4年。第3年、第4年，所以对你的居家有什么样子的改变吗？有，你看我前面那个圆桌椅。桌椅都你自己做的，对，就配合我自己的需求，我就哇，那你要学多久才能够有这样的作品？其实不用哎，我觉得那几堂课就做好了耶。真的，老师很厉害啊，所以我们就跟着很厉害。所以老师教的好，同学就是哇，把自己的潜能都激发出来了哈。那请问一下张同学，你为什么会来上这个课程？本身我就是对木工本来就很有兴趣，只是一直不知道说哪里可以学到木工这个东西。那没想到说就上电脑去 Google， 然后就看到信义社大有教那个木工的这样的一个课程，然后又刚好看到有一个课程它是切凿器的课程。那时候我刚好自己在做手工皂，然后非常需要这个东西，所以就自己来做。对，因为外面卖的很贵。而且也不一定是我所想要的，那刚好看到这样一个课程，我就来报名来上。那就像那个刚好跟那个林同学所讲的一样，真的，一上就会没完没了，太有趣了，太有趣了。所以你已经上了多久了？大概应该是要进入第2年。第2年，对。所以你没有想过为什么班上女同学居多吗？我当时我也觉得很纳闷。我原先来报名的时候，我还在想说，我会不会是我们班上唯一的一个女生？没想到去到教室才知道说，竟然是3/4的女生，然后男生没有几个。那我后来也曾经问过老师，然后为什么女生比较多？那他就说，因为这是小木工，所以女生的居多。那男生大部分都会做的就是装潢之类的，装潢证照。对。所以男生大部分大概就是以工作职业为主。对。那女生希望能够把家里布置的都有自己的巧思。好。所以老师像。我刚刚讲说，这个桌子啊、椅子，真的几堂课就可以学得起来吗？可以啊，那都只是一些基础动作而已。基础动作只要会了哈，那做起来就几乎都没有什么问题。可它需要那种我们在电视里面看到那种木工要抛什么刀啊，然后要什么，就是很多的工具啊。没有，我们都是只是小工具而已。小工具就可以做出很多了。小工具可以做出很多了。对啊。好，所以一般像自己做跟外面卖。真的成本差多少啊？有算过吗？其实说实在的，应该我们自己做的成本也会比较高一点。自己成本还是高啊？其实是比较高一点，材质会选的比较好。那当然但是 size 大小符合自己的需求的。对，是好。所以老师一般像你们做木工的时候，依照你自己教学的经验哦，同学有没有在哪几个点会稍微有一点比较有困难度的？有没有？有啊，会有一些困难度啊，但是这个的话，其实熟能生巧了，只是说就让他们多练习就可以了。基本上没有很大的困难。我会先操作给他们看，然后重点都要告诉他们，什么地方要抬高，什么地方必须要往下低一点。那动作其实只是在那，会不会影响到它损坏的，其实就是在那个地方而已。有人会敲到自己的手吗？不会啦。不会啊。要很小心。我觉得木工就是咔咔咔咔咔，就撞到自己的手。不会的，都不会，还没有发生过啦。所以你们工具需要什么？
我们的工具最主要是圆锯机，然后修边机跟弯锯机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它都不大，都很小，都不大，对，所以它都是否每一个人自己用的。每个人都可以很轻易的拿起来做，不是像我们看到的那么大，然后在那边锯装潢师傅在那边给那种，不是这么大的。那个是有，那是基本工具了，但是实际上那个班上只有2台而已。哦，对，也有作品需要用到那么大的一个工具嘛？因为那种工具的话，只是裁切直线用的，那其他的部分都是要用一些小工具来辅助啊。好，包括那个圆形也是啊。那木头的材质的话，你们也是可以选择嘛？可以选择啊。我们可以选择说要用比较好的还是比较差的，所以我们班上这个班一般来说，他上的材料都会使用比较好。当然，因为自己要用嘛。对，因为自己要用啊。那有一些木头裁切了之后做了设计，它还可以上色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可以。一般像林同学，像你做了学了快3年的时间，你自己最满意的作品是什么作品？其实几乎每一个作品我都很满意。哦，对你做过什么？跟我们分享一下。就是这个嘛哈，我们还有做楼梯椅，就是可以当楼梯，也可以当椅子。哦，楼梯椅就是如果说你家有很大的书架，或是你要拿柜子上面的东西就可以做。哦，还有一个伸缩书柜、伸缩书架，你可以把它看你要往左往右或者怎么样，可以伸长伸短，就很好用。所以我做完第一个，我女儿马上下order再做第2个。我还叫你做第2个。所以基本上老师课堂上教的作品，回家都是可以用的嘛？都可以用，都可以用，都是很实用的。哦，那有没有做过哪个作品是你觉得特别难的，张同学？哦，就是那个楼梯椅。它对，困难度在哪里？困难度是在于说它的那个整个那个木板，你要有一个梯子，然后然后收起来的时候，它变成是一张椅子，那它整个那个规格都要裁切的分毫不差，不然的话到最后的话就会变成是高低不同。对。哦，那所以这个失败率也是会有的，非常高，所以要非常的小心。哦，所以这个是牵扯到当初在裁量时候有没有够细心吗？其实都有。其实也只要够细心，有一点耐心就可以了，就怕没有耐心了。其实错的都没有问题，老师在旁边的话，他会帮我们修正，马上绝对不会有问题。是，好，所以一般有几个人啊？一般哦，我们上一期是28个，这一期是30个。哇，所以大概是将近30个。那左右。一堂课是1个小时吗？一堂课算3小时。一堂课3小时。是。哦，那一期是几堂课？18周啊。哦，18周。对，每一周。这个量也还算大哎。对。哦，像张同学你做的那个杯架，那个要多久时间？大概其实差不多3、4堂课就可以做起来了。3、4堂课等于一堂课如果3个小时的话，3、4堂课就是要10个小时左右。差不多，其实可以更快速，只不过是因为说大家都需要去用到那个大的那个圆锯机去裁切。哦，大家所以对要排队，不然事实上其实它应该2堂课就可以做得起来，因为它只是一个大木板去裁切成这样小小的一块一块的，然后之后再用那个我们的修边机，然后再去把它做出来。这样就可以了。所以大小都是自己去设计的吗？哦，是老师给我们的那个图，我们根据老师给我们的尺寸去做的。哦，所以基本上老师上课都会，如果说今天我们要做杯架，就会给他们一个杯架的图，或讲义。对，或者说是会有这个也做一个那个模型给他们看。哦，一般来说，像入门的话，因为刚刚开始可能很多同学是没有接触过木工的嘛，是，所以老师的第1、2堂课主要是会跟他们介绍一些工具嘛。工具的使用一定要会啊，你没有使用工具的话，他做不出东西啊。所以第2堂课我比较重视啊。然后之后就是大家看个人的潜力了，跟个人。有一些临时中间穿插进来的哈，他们有的时候如果没有学到工具哦，那个做出来的成品就做不出来，失败率就很高啊。失败率会很高。通常失败的这种成品，基本上都是不协调的关系吗？做坏了啊，或是不协调也有。那他通常做坏是怎么样？他站不起来。不是啊，木板坏了，然后就只能换了啊，那就会拖到时间了。就是木板它裁切错了，
它就坏了，就会坏了啊。它像在进刀的时候哈，该前进它把它后退，它就会坏掉了。哦，所以它这个也是很有技巧的哎。那老师，你当初怎么接触到这个的？当初是为了好玩呐，去试试看呐，这样子啊，就无意中就走到学校去了，结果就变成教学了耶。教学了，对啊。所以老师，你们家的很多的家具都是你自己做的吗？那当然没有啊，有一些哈，如果可以做现成的话，我就去做。那逼不得已只好自己做，像有一些什么天花板之类，有一些比较要装潢的这些没办法。那个没办法啦，天花板那些很专业，还雕花嘞。那些就是我自己做啊。这种的话可以买现成。天花板那些你自己做？对啊，我本身就是。你是也是装潢设计师就对了。不是，我本身就是在教这个的。哦，就是如果天花板要什么挑高、雕花什么那些，那都会了。那这个只是基本的啊。对老师来讲，这些就是小东西就对了。对啊。所以家里头的话，像这些能够买现成的，我不会自己做了。有一些没有办法买的，我才会自己做。那老师做的这个时钟啦，哈，像这样的时钟要做多久？它木工的部分时间是很短，那很容易。可是上面它是搭配那个蝶谷巴特，那个时间就耗了很多。它上面还画图哎？那不是画，那是用剪贴的啊，剪贴上去的。对啊。哇，那个很耗时间。所以木工的部分倒是没什么。所以等于就是木工在更上一层楼的时候，在更进阶，上面还有就是也会做一些花样啊。对啊，如果说需要的话，认为有需要，那有的人是喜欢说这样原木的感觉啦。是，对。其实原木风这几年还蛮风行的，像这种乡村风，这个是什么机器啊？这是手工造的切造器。切造器啊，切手工皂的切造器。我们那张同学他就是手工皂的老师啊。那所以有时候他们会有一些手工皂上的需求，那这个是拿来做切造器的。同学有很多的创意，然后有很多是自己的需求，就可以跟老师来做请教。所以老师基本上上这一堂课，你希望同学得到的是什么？快乐啊，我们最重视的就是快乐。上课第一个是要有缘嘛，是，然后第二个就是要快乐。是，好，那林同学。你上了这堂课，你还有没有什么想跟观众朋友分享的？其实我觉得不限男生，女生都可以来学，而且真的老师教得很好，所以说不用怕失败，绝对不会，只是看你个人的功力如何，可以做得更精致，或者是说比较粗糙一点，就是这样子。但是都可以用，都可以，绝对可以用。好，那张同学呢，还有没有什么要补充？就是有机会的话，真的可以利用这个做木工的这个一个乐趣，然后来让自己减低一些外来的一些压力，我觉得蛮快乐的。其实也是舒压，对，舒压的一种。对，很多人就是在这过程当中有很多的乐趣，疏解压力，还可以跟家人分享我们的作品。对，然后亲朋好友来，我们就这个嘛我走哎，这个嘛我走哎，这个也是我做，他们就觉得哇很惊讶这样子啊，觉得人都是需要被肯定的。那因为做了这些东西，让人家来赞美，觉得很快乐，很快乐。对，是的。好的，那我们其实每一次在生活进修班当中介绍的各种课程，每一个课程我都觉得我也好想去上哦。那其实有很多的上班族，如果你觉得压力很大，利用1个礼拜可能1天的晚上。好，然后去上，其实也不错。今天非常谢谢我们的黄俊修老师，还有2位同学来到我们节目当中，跟大家分享了这个是信义社大的快乐小木工班。谢谢大家，我们健康看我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永远的荧幕硬汉圣心太郎超高人气脍炙人口的盲剑客系列吗？